大家好，我是阿杜。今天和大家一起学习的舞步叫并踏步。并踏步由左脚并踏步、右脚并踏步和左右重复并踏步组成。好，下面我们请看示范。 好，下面我们做并踏步的慢动作分解。侧面分解，先做右并踏步，右并踏步，提右脚，左脚后滑，踩右脚，左脚前滑。好，提右脚，左脚后滑，踩右脚，左脚前滑。好，下面我们把它连起来跳一遍。1打，2打。 3打，4打，好，这是右并踏步。下面我们跳左并踏步，左并踏步，提左脚，右脚后滑，踩左脚，右脚前滑。好，1打，2打，3打，4打，好，这是左并踏步。好，下面我们做 左右重复并踏步，提右脚，左脚后滑，踩右脚，左脚前滑，提左脚，右脚后滑，踩左脚，右脚前滑。好，下面我们把它连起来跳一遍。1打，2打，3打，4打，5打，6打，7打，8打。好。 以上是并踏步的慢动作分解，请大家多多练习，熟能生巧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。喜欢一步舞，请你关注我，我会做更多的视频和大家一起分享，记得关注哦。拜拜。